有一个小口，直接顶漂。大家好，今天来这里钓一下鲤鱼，顺便给大家分享一个钓鲤鱼的调漂方法。这里是一个我的老钓位，这个地方这2天出鲤鱼特别的好，所以今天我们就直接来调一个钓鲤鱼的调漂方法。这样的话出口会更好。钓鲤鱼跟钓鲫鱼不一样，钓鲤鱼是要更钝一点点。现在我们把浮标插上，这里要留一点点间距。指线我已经绑好了，今天还是用6号的袖钩，因为现在是白天，所以用的钩还是小一点点。这个指线的长度大概在15公分这样。第一步，我们抛入钓点找底。这种调漂方法是3步调漂法，浮标完全往下沉。现在我们直接上推浮标，现在直接推到2米，这个水深大概在2米左右。现在我们抛入钓点，大家看一下，刚好出来一幕。现在就算找底完成。现在我们看一下这个水深，这个水深大概在2米多一点点。这是出鲤鱼最好的一个水深。现在我们直接下拉50公分这样，下拉多一点，才能确保我们的铅坠跟我们的鱼钩离底。这个定位水深的定位到，这个不用动，直接下拉50公分。现在我们再次抛入，这个时候我们的浮漂就会完全往下沉。大家看一下，已经完全往下沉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修剪铅皮。剪这个铅皮的时候，我们还是要一点一点的剪，因为我们的铅皮跟我们的浮标音重量差不多，所以要剪的少一点点。直接抛入钓点。今天钓鲤鱼是调2钓4，这样就比较钝一点点，比调3钓3要钝。这种就特别适合钓鲤鱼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刚好出来2目。现在就算修剪完成了，其实我剪1次就准了。现在为了确保我们的铅皮剪的是否精准，我们再次抛入，再抛1次看一下，如果还是出来2目，就证明我们剪的特别的准。大家看一下，还是刚刚好出来2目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的铅坠跟我们的鱼钩是离底的状态。现在直接挂上2个小饵球，来测试一下我们的饵重到底能下压我们的目数几目。捏2个小饵球，钓鲤鱼其实钓这么大的就可以了。直接抛入钓点，看一下能下压我们的浮漂几目。大家看一下，刚好平水，就证明我们的2个饵料能够下压我们的目数2目。这是作为一个参考，如果我们抛入钓点出来1目也是可以做钓的。如果只是平水的话，就证明我们抛的还没到底，因为水下面不平。现在我们重新挂上2个饵料，直接上推浮漂来找我们的钓目。我们现在抛入钓点，如果出来4目就可以做钓。
这就是调二调四入秋钓鲤鱼最实用的调漂方法，漂相特别的清晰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刚好出来4目，一下去就有口，这种口应该是鲫鱼的口。现在我们这样做等上鱼就可以。现在的水下状态是双钩躺底，直线弯曲，我们的铅皮还是离底的状态。这是很多大师喜欢用来钓鲤鱼的一种调漂方法。大家觉得这种调漂方法实用，也可以收藏备用。这种调漂方法特别的简单，也非常的容易懂。